非常精彩哦。但是这边要跟现场的小朋友讲，这些叔叔哥哥是有练过的哦。哦。 哥哥们都是有练过、有备而来的，在家请勿模仿哦。这个时候，是不是在给我们高一的第一届的同学掌声加尖叫！谢谢所带来的火刀舞，再次掌声鼓励，谢谢。谢谢高应大的同学们带来精彩的表演。好，那接下来为我们带来精彩表演的呢，就是。